你到了一个快递，你到了一个快递，你到了一个快递，你到了一个快递。你到了一个快递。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！不废话，整活儿。这汗毛拍得根根分明，我得加速。今日健身已达标，明天就能瘦死。这一摞其实就是5样东西，来吧，战士！益生菌柚猫粮，在线调理肠胃；流浪猫全价猫粮，全价山谷肉冻干猫粮，美毛养生2不误猫条，欧米伽3真不错。补水罐罐，不想举着了，疲倦。鸽子肉松全价猫粮，废物。泌尿优护全价鲜肉猫粮，宝贝，你有点眼熟。这有多暴力啊！这是鸡胸肉冻干干，废物。又一个眼熟的大宝贝儿，怎么还陨落了一朵呢？这啥？我也不记得了。什么是只把？哦，小丑罐罐。你好，朋友。美毛棒棒竟然给了那么多试吃。罐。冻干鸭骨汤。这又是嘛这？掏出破伤风，哗啦哗啦。幼猫牛和牛肉鸡肝南瓜。旋转跳跃，我睁着眼。废物。再来一箱，好像没介绍。这是是猫粮。好家伙！猫粮猫粮猫粮，还是猫粮猫粮猫粮。最后看看这繁荣景象吧。补一个小插曲。谁赌啊？这个女人要累屁了。这些大宝贝们是为我的外甥们准备的口粮。天气越发炎热，不再购买10斤、20斤的猫粮了。我认为小袋包装非常方便携带。啊，喵桑，我来了，喵桑。再见了，兄弟，再见。